还在与队友闲聊打闹。自我调整之时，奎尔斯这个同样年纪的少年正接受着史上最强车手之一的亲自指导。你追逐梦想的起点，或许只是别人日常训练的一个午后。2025年，奎尔斯正式加盟中国春风 Moto3车队。由于年龄限制，他遗憾缺席了赛季初的2场比赛。随后在美国站首秀仅拿下第5，意大利站他成功登顶，迎来首座分站冠军。而真正体现他实力的是匈牙利站，这条全新赛道狭窄多弯，极其考验车手的操控技术与心理素质。奎尔斯在排位赛中强势拿下杆位，正赛开始他起步领先，但始终无法甩开后方的纠缠，4位对手紧咬不放。第10圈，奎尔斯出现失误，接连被3人超越，名次瞬间跌落至第4。随后几圈，奎尔斯开始稳步推进，一圈一圈地蚕食前方对手。进入最后一圈时，他已回升至第2，一场精彩的大战一触即发。33 years in Moto3, Keelan is going for it. He's attacking on the inside. Ronnie slams the door shut.